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车头很特别，圆头的？你看这尊不动明王非常的漂亮。好，那原来这两块呢是分别在道路的两旁。这个我的后方这个就是叠水井啊，红门吊桥。壮观耶，很像那种埃及的神庙。这个就是昔日的红门发电所。Hello， 大家好，我是瑞克。那结束了丰田村的踏查之后呢，我又回到了基安了啦。好，那今天的影片呢，严格来讲应该算是吉野村历史的一个后续啦，哈，算是一条支线的一些故事。那这一段历史呢，哈，好像介绍人比较不多哈，我个人觉得是比较特别的。那今天要带大家认识哪里了？能高岳初音至同门段。那我身后这块指示牌叫做能高岳岭步道的起点处哈。那其实，在日治时代的时候哈，是真正的有一块碑，上面是写能高岳横断道路基点处。那真正的位置推敲应该是在台九丙那边呐，对啊，具体的位置也不知道在哪里。不过这边有一个三角点哈，那我个人的看法哈，应该是离这边不远啦，所以设立在这边其实也没什么差啦。那所谓的能高岳横断道呢，是1817年所建设的一条道路，日本人动用了3万多人开凿的一条道路哦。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有很多的施工人员就这样因此而殉职是一条非常艰辛的道路那大概历时1年半完工。那后来这条能高岳横断道路呢，也成为日本他们里藩的一条警备道所以在沿途也设立了非常多的驻在所。那这个能高岳的起点从这边开始计算，那中间会翻过那个奇来山，它的终点就是我们南投的雾社啦。那我今天的任务呢，就是要来介绍这个起点一直到我们同门那地方啦。那这个影片开始之前想要跟各位朋友报告一下，就是说从5月开始，我们台湾就进入梅雨季节了嘛。那我影片拍摄通常都是选择在礼拜天进行，就想不到这个每个礼拜天都几乎都是下雨那个上礼拜那个雨还更大造成我们那个苏花河能段土石崩落火车还一度停驶。所以我这个影片这样一直拖更好像也不是办法嘛后来我就想到一个方式不如呢我就分一个片段把它组合在一起，也就是大家今天看到的影片我不是徒步的，中间会穿插着开车应该也不是同一天拍摄的那在简介的时候我就把它串联起来，就是今天是没有 GPS 的好，那就先讲到这边，话不多说，我们出发吧。这边有一个能高岳横断道路的基点解说牌了对，大家可以仔细阅读一下那真正的基点这边有一张旧照片，就是这里。然后最特别的这边有一个三角点，这边写水准点。这个水准点日治时代就已经设了在旧地图上面也看得到。那现在这个整个面积的这块地呢是属于那个台铁的财产。怎么说呢？因为这边就是以前干城车站它现在已经废站了然后这边整理出一个公园嘛这个叫做初音义生态公园，是由我们干城社区发展协会给承租下来的礼拜5的时候我有遇到我们现任的那个社区发展协会的会长高秋华小姐，有火车经过了。这个就是昔日的干城车站现在是大门深锁，也不知道他们接下来要做怎么样的处理你看这边写一个初音，上一站写的自学下一站是吉安这个是有点错误了。如果你要叫初音，上一站应该叫做鹤田站，然后下一站应该叫做吉野。这边有那个 QR code 可以扫那从这边进去呢，可以通往月台的一个闸口了这是后方的样子的然后走这个楼梯呢，就可以到月台了那这个月台呢，在这个铁道的对面了像我身后这个站体呢，应该是东拓之后才盖的这个车站了那如果你从最早的旧照片看的话是木造的，然后前面有2棵榕树现在这2棵榕树还在，就是这2棵对，见证历史的2棵榕树
那这里为什么要叫做初音呢？初音是日本名嘛。讲到初音，大家或许会联想到那个初音未来，在很早以前有一个动漫的虚拟角色，就叫做初音未来。不过现在这个角色应该算是退流行了像我的学生现在也不太喜欢初音未来。那初音的意思指的是说，过去我们这边是一个临铁的一个接驳站嘛。那这个临铁这个机关车呢，经过木瓜溪之后，会在这边鸣起它的第一道声音，就是笛声，所以故名为初音。日本他们的理解是这样子的，所以当初就叫做初音停车场，因为木材必须要在这边做转运的动作了。然后是什么时候盖的呢？是1916年。那大家或许会觉得奇怪，1917年我们的台东线铁道才正式完工嘛，所以这个1916年就已经有这个初音驿了主要也是因为为了因应我们这边木材的转运然后其实后来我们这个中华纸浆厂也接了一条铁道到这边来所以这个木材不仅运到这边还会借由这个转运再运到那个中华纸浆厂。那这个中华纸浆厂的那个铁道也已经废弃了现在把它开辟成自行车道这个有机会再带大家去看一下。国民政府接台之后呢，就安排了一些农民弟兄进驻到我们南华村这边来让他们耕作自给自足啦那由于农民弟兄的进驻呢于是呢我们就从南华村再分村一个叫做干城村，所以这个车站呢后来就把它更名为干城车站。那后来呢我们干城村就人口不断的外移所以就逐渐的没落了，所以这个车站呢已经没办法再恢复以前的那种运作了于是呢就在1994年就把它废站起来。然后现在这个属于台铁的财产呢就由我们的吉安乡公所把它承租下来，再加上我们的干城社区发展协会共同合作把它整理出园区还有一个樱花公园。那这个樱花公园放了一台旧车厢等一下带大家去看。这个尤淑珍乡长他应该是争取了一些经费然后就特别在这边引进了数十棵的樱花树，然后到了樱花季的时候这边应该会很漂亮那这边呢左侧就有一个旧车厢嘛那樱花公园的一个凉亭就在我的前方。哇，这个应该3-4棵有那这个就是樱花亭。好，我们走上去看一下。阿龙老师有拍一支影片他说这边是最佳拍火车的最佳景点那这个干城车站的重点呢是我右侧这个旧车厢，这个就是很特别的一个造型的旧车厢整个的玻璃拍一下可以看到它的那个一些驾驶的一些操作面盘然后右侧呢就是那个木造的椅子，下方的那个轮子是 NSK 然后呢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车头很特别，圆头的它上面还有一个灯我调到一个角度还不错，可以拍到整台车，包括我那这台车呢是假的车厢是仿照那个在1935年行驶淡水线与北投支线的一款机械汽油车啦叫做 Kiha 300。当初那个台铁为了要复古这台车子就请人来打造嘛，就将那个过去 DR 系列的车子改造成现在这个车体的样子。那当然仿造的差异很大了只有那个圆头的部分有一点接近以外其他像车窗还有内部其实都不是原来的样子。其实要仿造这台车在那个巨升台湾它的那个网站里头有公布了一张旧照片那张旧照片的左下方有写一个芝山岩，当初那张照片是没有彩色的是后面巨升台湾再把它做上色处理。那上色的时候就把这个车厢的下半部就把它设定为蓝色。当初那个北投支线是总督府特别为了那个温泉观光所设定的一条铁道据说当时的那个总督府铁道局特别引进了 Kiha 300主要也是为了这个观光使用那时候日本还没有。那在1935年之后先引进了2辆嘛后来陆陆续续又跟那个川崎车辆订购然后总共生产了13辆，都是属于那种机械式的汽油车啦。后来战后国民政府接台之后，据说这个10辆车都没有一台报废的。台铁接收之后就把它改装成 GA2100吧，我不知道有没有说错，也是一样是汽油车的一种概念还继续行驶淡水线直到后面那个 DR 系列出现了再把它引擎改成为柴油动力引擎。如果大家有兴趣去查那个
个 Kiha 系列的那种车厢哈，在日本其实有很多款哦，造型都不太一样哦。不过有一个统一的一个概念，就是大家普遍都认为像 Kiha 系列的车款哈都非常的好看，只是我们这一款车哈打造的有一点，我觉得没有那么好看就是了。哦，对了，那为什么这款车会在这里呢？应该是在4、5年前，我们香港特别商请台铁局把它运到这边来。那原来是在我们台北车站北出口市民大道做展示如果你看旧照片，会发现那个车头上面是又写一个301，那个301就代表了 Kiha 300的意思我们往下一站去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铁栅栏，这个是由旧铁轨把它组合在一起。如果没有仔细看都不知道这个是旧铁轨。这个杂货店据说开得非常久了，那个我们那个会长有跟我说。然后这条前面就是台九饼，想要跟各位讲一下，这个台九饼就是吉安路6段，从这边走就可以到同门，还有鲤鱼潭。不过我不走那段我要走这边。这个生态公园其实范围蛮大的耶。这段路呢，比照这个山的形状有可能过去的能高越横断道的基点处就是在这个地方。走到这边就已经没有路了那我们折返。我们还是要在这个地方左转出去到台九饼这地方就来到台九饼了。我们要继续往前行。这个右前方呢，就是花莲监狱法务部矫正署花莲监狱其实，在我们那个国安邮局旁边嘛，那个有一个自由广场那个就是我们这边的监狱的前身这个是战后才移到这边来的这左侧这些商家也非常多年了。这边有一个国外街对，从这边进去就可以到甘城村了这边有一个博爱新村部落，好呆呀，这个我不太懂好，我们要过马路了。前面有西宁市，右侧这道围墙呢，我就不知道是什么，会不会就是初音发电厂他们的一个范围？在这个的对面呢，大家很容易就忽略掉中华三青红道学会。这边进去就是西宁市。带大家去看那个不动明王，吓一跳，狗都有拴起来了。等一下我们先从右边进去那不动明王呢，就在左侧这一厅。就这个，你看这尊不动明王，非常的漂亮是前面的那一尊后面那个是复刻的。在我的丰田踏查那支影片里头，我有聊到说，我们花莲有3座不动明王。那千秋院的不动明王这个就先不要提，这跟这个我们后来发展出来的故事不太一样然后首先来讲那个碧莲寺的不动明王，我有讲到嘛，那个碧莲寺的不动明王真正的位置其实是在我们的木花溪旁的不动明王祠，在战后才被请到碧莲寺供奉。那反而我们西宁寺的不动明王却是从太鲁阁峡谷那边，也就是天王桥的不动明王祠辗转的移尊到这边来。然后这个故事有一点曲折了就战后嘛我们台电接管了我们的太鲁阁那边的发电设备的时候有一位台电的工作人员担心那个不动明王祠被破坏于是呢就将那个不动明王偷偷的把它带到这个地方来，就是初音据说是一位日本人的家中那日本人叫金子当然战后的时候日本人就离开了他就把它供奉在他昔日的家中
后来我们要去找这个不动明王，就发现，这不动明王怎么不见了？或许是被洪水冲走啊。于是呢，我们新宁寺为了要在供奉这个不动明王，就请人在复刻了一座这个木雕的。直到后来那个台电工作人员出面把这个事情说出来之后呢，才真正的找到这一尊不动明王。当然，这个故事有很多版本啦，我们的无史工作者的调查也都是经由口述的啦。那碧莲寺的不动明王跟我们的西宁寺的不动明王，它的差异是在我们的西宁寺的不动明王是铜铸的碧莲寺的不动明王比较小尊嘛，它是木雕的它是根据僧姑大会身上的那卷挂轴里面的不动明王重新塑造出来的。然后这不动明王据说是总督府特别从日本请过来供奉的不动明王。其实日本所信仰的不动明王跟我们台湾信仰的不动明王是有差异的。后来天王桥，也就是现在的宁安桥下的不动明王也是我们台电请人专门木刻出来的关于这个日本的不动明王，其实它是有明显的特征的看它的右手持剑，左手握着绳索，这个绳索被称为卷索，象征的斩妖除魔的意思。它这个愤怒像的背后他们称为有一个大慈悲心。那一般来讲，那个不动明王后方都还会有火焰，那我们这个不动明王就少了那个火焰的部分日本时代所留下的不动明王好像几乎现在也找不太到了所以这一尊确确实实就是日本带过来的不动明王我们的师傅人很好特别挪一个位置让我拍摄那这边还有一个城隍庙在这边，从新宁寺的右边进来。这个城隍庙我的猜测应该是土地公upgrade。这个在角落或许大家都不太知道那这个城隍庙旁边的正对面就是当初横高横断道的殉职者之碑这边已经被列为限定古迹了。那原来这两块呢是分别在道路的两旁。那后来我们台九丙在拓建的时候于是呢就将两块碑给它们集中起来。那我的推断呢，这一块比较高的应该就是原来就是在这里了我是怎么判断的呢？是你看这块有一些石头这样堆起来比较像是原始的样子大正6年9月大正6年就是1917年那什么时候完工呢？就是大正7年1月1918年1月完工的这边其实写的非常详细的，9月起自初因至齐来主山警备员8500人然后后来呢又增加到36000人，也就是说在开凿的过程当中参与的人数达到36000人那能高横断道路呢，其实是跟我们那个僧姑大会事件是息息相关的。上一回呢，我在丰田的踏查里面有聊到了那时候聊的没有那么的细今天稍微来跟各位补充一下。僧姑大会是在1897年带了14名队员在1月底的时候就开始从埔里出发主要也是要调查中央横断道的一些工作那为什么要调查这件事？日本当初在领台的时候，其实就有计划说要获取我们的森林资源，所以于是呢都会派一些队员到山里面去勘察并且测绘一些地图。所以现在我们看到的那个台湾百年地图都是当时那些日本人到深山里面一点一滴的测绘出来的那关于僧姑大会遇难那个事情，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也没有很确定的证据啦。只是说他们遇难在2月3月的时候总督府就派了那个搜索队去找他们，在山里面就看到他们的一些衣物以及遗体。所以一开始的判断是遭受我们的原住民的袭击啦。那到底是哪一组呢？有2种说法。一种说法是赛德克族嘛，第二种说法是太鲁阁族。那根据我上网找的一些资料是说其中有一名队员叫近田胜山，他是向导，他懂得那个原住民语。在前进的大概第7天的时候他就染了疟疾，于是他就离队了。所以在台湾日日新报里头都会提到这位近藤胜山，因为近藤胜山离开了嘛，于是他们就请了当地的原住民来协助他们当向导了。想不到这名原住民刻意在他们即将要进入到奇来山之前就把他们带到那个往合欢山那个地方去。也就是说他们往合欢山那个部分的时候遇到的是太鲁阁族人。后来那时候的判断就认为说他们遇害应该是太鲁阁人出草那其实后来还有一种说法，就是
因为他们1月底出发嘛，到了2月就是我们台湾最冷的时候啊，山上就发生了大雪。其实这些人应该也是因为受不了寒冷而陆续的就这样殉职了。那神户大卫事件发生之后日本人就封锁了那个雾社通往山里面的一些贸易道路简直就是把他们的生计给阻断了。就在1907年就发生了紫关之役啊，后来就是姐妹园事件，然后直到了1930年爆发了雾社事件。那当初唯一的那个向导幸存者近藤圣山呢，也在1907年就接着神户大卫未完成的使命完成了中央山脉横断的调查。后来呢，近藤圣山期望我们的总督府可以为了那个神户大卫建神社啊什么的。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其实总督府也非常的重视。后来总督府也同意就是在初音这边就建了一个神社悼念这个神户大卫嘛。然后在《日日新报》里头有报道，这个神社的位置就离我一开始出发的那个干城车站再往木瓜溪那个地方约4公里。我的推测是现在的木古木语游客活动中心那里。其实有很多人的推断是说，新名寺会不会就是以前神户神社的原址处？如果是在这里也不太合理了，因为明明有记载是说离初音起点处约20町的距离，这20町指的就是4公里了。那如果从初音到这边大概只有2公里而已。那在1932年神社盖完之后，也举行振作式，还特别邀请了当时的魏王人，也就是神户大卫的遗孀叫石子。他已经过了那么多年了石子已经67岁了。那想不到我们的神户神社后来因为台风也把它吹垮了那据说里面有供奉了那个不动明王这个不动明王呢，就是现在碧莲寺的不动明王はい。正番は凶暴だ。くれぐれも気をつけてくれ。好，离开这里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左边有这个就是初音发电厂的原料仓库的位置。那这里呢，我从那个旧地图套图来看这里就是以前的初音驻在所的位置这个就是初音发电厂的厂区啦。那这个初音发电厂也是在日时代的时候就有了这边依然是吉安路6段昔日的能高岳。好，这边有一条路，我们往右走。他带大家去哪里了？叠水井。这条路叫山边路。大约从那个路口进来300多公尺，就可以看得到前面有一条圳沟。吉安大圳，这个以前叫做水利步道有没有看到一个匾额，上面写一个像是不动的字样？其实这个是草书，这个草书要把它念成不进。这边写一个昭和7年，也就是1932年左边写一个景之那景之的话就是景之虎吉了当时的一名技师。我很早以前来的时候，这边是杂草一堆，然后现在我们乡公所特别把它整理出来一个干干净净的一个像小园区，还种了一些花然后这个我的后方这个就是叠水井了那我们走下去看一下那边有一块最早的匾额整理的好干净对啊，刚来介绍的时候好像很多人都不知道大家看到我影片都觉得怎么有这个地方看到了，这个就是吉安大圳的出水口了那这叠水井就是在这个出水口的上方嘛，那个是日本时代日本所设计的一种水利设施它是为了要缓冲那个急流然后一下子冲进来，就做了一个高低落差啦。这左侧好像有一条沟，看起来这条水好像比较湍急这个基野圳根据那个总督府移民报告书上面写的是1913年完工的嘛，后来就没有再记录了，因为移民报告书是1919年所出版的。那其实我们后来这个基野圳有经过一个大改道，那为什么呢？因为一开始设计的水闸门是失败的啦。今天这支影片的重点就是会带大家去看那基野圳的第1代，大家去看的时候就发现那个基野圳它是离那个真正的河面已经有一段距离了。当初日本人其实都在摸索啦，他以为设计在那边水就会进来，其实不是我们木瓜溪本来就是一个土石流的警戒区嘛，所以常常会因为风灾、台风河道就会改，加上土石流的冲刷所以这个入水闸口常常就被那个泥沙就盖住水就进不来一旦进不来就没办法落实这边的灌溉的功能了。
一直到了1931年，总督府才去委派6名技师来我们这边进行调查了哈。那个牌匾上面写的景之哈，就是这个6名技师的其中1名。那为什么其他的没写？因为这个景之虎吉就是当时的吉野圳的工程总监了。那后来这个设计我发现是非常的高明了哈。为什么呢？因为开始新建同门发电的时候，就将原来我们吉野圳的盐水口就改在同门最高处的那个发电厂的那个位置啊。那厉害是在哪里？是因为这个水不仅可以供同门发电厂使用，当做水力发电，然后那雨水就开凿了一个暗渠，也就是水隧道在流经我们的初音发电厂，最后的雨水就来到这里，就进行我们这个整个吉安的一个灌溉。后来这个吉野圳就从此就没有再缺水过了这个木瓜溪的水源源不绝。那你看看嘛，像这样的设计，你觉得高不高明？我就觉得很厉害了。很前瞻性的这样设计之后呢，后来在战后我们又新建了榕树发电机组在那里了，一样是利用我们这个雨水进行发电的。那现在大家所看到的那个吉安大圳灌溉整个吉安的农田就是源自于日本当时的这个设计了我们上去了，往回走到台九丙。出来到台九丙了，继续往同门的方向前进。这条路其实都还蛮危险，因为车子都开得很快。我先走过来左边这边，然后再等一下再靠右边。好，我们过来个右边了。其实我的右侧这个山坡呢，水隧道就是在这个下面。好，那这边呢就是吉安路6段的终点了。这个地方呢，过了桥之后呢，就可以到鲤鱼潭了。这边有一个公车站牌，上面写着榕树。这是木古木鱼旅游咨询中心呐，那我现在身后这一块区块呢，就是榕树发电厂的位置啊。那根据台湾日日新报昭和青年上面的记载，深估神社应该就是在这个范围里面的某一个地方。怎么说呢？他是说离能高起点处约4公里的地方，上面是写20丁目。那待会呢，我要继续往这边走那这座桥可以到鲤鱼潭的这座桥是后来那个战后的时候才新建的桥了过去呢只有同门桥台电榕树发电机组这个是战后才新建的发电厂。这个发电厂的左边进去就可以到榕树部落，然后这边也可以到雏鹰山。好，那接下来我们往同门部落去了。沿途都有路标指示往翡翠谷那这段路呢，从那个停车场一直计算到同门桥的话大概是要1公里。我的右方呢，看似遗址的东西，也不知道是什么。这个过去的作用是什么，我不太清楚耶。这个是什么呢？有人知道吗？可以帮我解惑一下吧。这地方过去就是木瓜溪了，来，我们走上去看一下。同门桥，那这段路呢，也是能高越的其中一段嘛，你看那个左右两边都画有红线这边是禁止停车的。那为什么会画红线呢？因为过去那个翡翠谷可以到那个翡翠瀑布嘛，是一个很热门的景点，所以大家都把车子停在这边，影响了交通。后来干脆就全程把它画成红线这个翡翠谷是不是有开放，我是不知道了。看样子它保护栏给拿掉，应该是有在通行的一直走的话，大概100多公尺就可以看到一个隧道那我们今天不过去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走同门大桥了。那行程到这阶段应该是即将接近落幕了那要带大家去看一个第1代吉野圳的入水闸门就在这边。其实要去入水闸门的话可以从这边的施工区域走下来到河床再往进去。不过现在这个道路在整修这边是关起来不让人家进去，
所以呢，我们要去看那个露水闸门必须要到同门部落走下来到大概是高滩地的那个地方往这边看。我的左方那座桥就是仁寿桥啦那这一座同门大桥呢，是否是战后新建的，我找不到资料好，这个尽头呢有一个岔路嘛右边是往同门部落那左边呢是也是往鲤鱼潭的方向了到同文南。那我们要右转，这边有一个停车场那基本上我们的县政府是让大家来停在这个停车场你看左边这个护墙了对，做得很壮观因为这边也是土石流警戒区了好，那右边呢就是可以到停车场，这边有做一个景观台。我说的高滩地也许也是说错因为高滩地应该在更下方那这个应该是算是一个小台地这有一个电塔的基座那这个电塔已经拆掉了好，我们先来看这个同门吊桥哇，好大一片好，同门吊桥，这阶梯呢是后面再整修起来的啦中华民国76年9月，那这桥的对岸呢，就可以看得到那种疑似像这种灰色的水泥柱。对，我觉得那个应该就是最早的遗址了啦那左下方呢，就是昔日的第一代吉野圳的露水闸门好，接下来我们就要去河床上了这河床还继续整治中，你看还有很多的挖土机在这边就可以看得到那个旧遗址了。这个水闸门做得非常的壮观很像那种埃及的神庙。我放大给各位看一下。这个雨呢，从昨天晚上就开始下了，对啊，一直下到今天都还没有停。虽然是毛毛雨不过山区里面那个雨应该蛮大的，所以你看那个水流变得好湍急。看看那个灰色的水泥柱，应该就是同门吊桥的遗址了只留下那一块。这个就是吉野圳的露水闸门取水口在这里。那我不过去了我不做错误的示范了那今天最后的终点呢，带大家去同门发电厂那边还有留有一个遗址那下面那个停车场走到这个景观平台就可以到这边了那部落呢就要往这边进去。那左侧呢就是刚刚看到的挡土墙了其实这条路很窄，对所以要走的话要尽量靠右边的那目前的同门部落住的也是我们太鲁阁族人左前方就是同门派出所。同门派出所也是昔日的同门租寨所的原址这个同门派出所呢，过去我们要去募谷募鱼的话，都要在这边做登记才能进去那我们的同门发电厂后来在战后就是被我们台电给接管了嘛所以现在看到的设施呢，发电设施都是战后台电他们在建设起来的。那待会去看的那个遗址，是在1939年设的同门发电所那这个存在的时间历史非常短，好像只有2年的时间而已因为这边本来就是一个常常会发生洪水的地方嘛，就在1941年跟1942年就发生了台风洪水就把那个发电的设施给冲毁掉然后总督府也无心再继续去重建我们这个发电设施也为什么呢？因为到1945年日本就战败了公墓是往右边下去，我们要继续走这条小路，昔日的能高岳。左侧这个墙有做了一些鱼类的浮雕现在我们的溪流也是同时具备了生态保育的功能，所以这边的鱼应该是我们台湾原生种鱼的一种象征吧。自从这个募谷募鱼封闭之后呢游客就少得非常多。其实他们这边部落族人也不太喜欢太多人进来
其实都会打扰到他们的生活嘛。哦，这个叫做欧菲利台风受难族人纪念碑，就是欧菲利台风造成的土石流把我们同门部落一度湮灭掉所以在这边就做了一个受难族人纪念碑了。好，那我们继续往同门发电厂前进，好像还有一段呢。好，那前方呢有一棵大樟树上面写一个兵龙剑兵的意思。这个龙剑现在把它改成那个水剑的剑，水字旁的一个剑，可是在日治时代是剑道的剑。我们已经到了同门发电厂了。那这个路边呢有做一些展示卡布兰式水轮机耶，这个我不太清楚这个都是发电的设施啦因为这边是水力发电厂嘛。那如果大家想要对发电有进一步了解呢，就可以进到这边可以询问他们这个叫做佩尔顿式水轮机耶，哇，看起来超酷的。那这个发电机组要走过这个桥呢到里面去这个只有他们工程人员才能走的吊桥那日治时代的那个发电所遗址就在这个河床上了。这边就写一个兵这边过去的龙剑兵还蛮有名的。这边有一个哨所那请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吊桥你看这个只有工程人员才能进去的东部发电厂同门厂那一般游客是不能走进去的昔日的人高岳横断道，那我选择在这个平台看一下这个旧遗址就好了。好，这个就是昔日的同门发电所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就全部结束了啦。在这边先感谢我们2位老师，黄家宏老师跟叶伯强老师尤其是黄家宏老师他提供了很多那个文本资料给我参考了，非常谢谢他，不然我也不知道那么多好，那如果喜欢我这次的影片的话，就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如果想要知道我花莲生活动态、高山日化，就发我的 IG 可以追踪我的脆。很谢谢大家收看，祝大家运动愉快，天天平安，健康快乐。我是 Eric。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光复之前的时候，其实他们盖了清水、树一、溪口，还有清水的第2个电厂，那也是我们同门。在33年的时候，因为我们这边有台风灾之后，就摧毁了我们同门跟清水，摧毁了2座。光复之后，有台电接手之后，再继续把它修复。那花莲的部分目前是11座电厂，那在同门这边有8座。